大家好，我是不是闷啊，终于现在要来做这个千呼万唤的干花制作视频了。那首先呢，我想跟大家说一下，非常抱歉，就是这个视频拖了非常久。最主要的原因呢，就是因为我很懒，一直没有就出去采一批新的花回来了，然后来做。我一开始的想法，那个想法是很美好的，就是我先录一段我在外面采花的视频，然后回来就录我是怎么把它进行这个压花的步骤的，然后等个2周之后我再录一段，就是这个压花做好的样子，然后把它们剪辑起来给大家看，这是我那个理想中的视频的模式。然而，现实就是今天我们要来那个纸上谈兵，因为我也没有采花，然后外面也下雨，然后公园里也被市政府的人已经把草都割掉了，所以花也没长出来，然后就是各种不合适吧。但是我实在觉得这个视频拖太久了，那么没有那些花呢，一样能跟大家把这个事情说清楚，所以今天就赶紧来录这个视频了。那么首先我这儿摆了一些我之前制作的干花，我就以这些花来做示范。那么制作干花呢，只需要3样东西。第一就是你采到的一些这些小叶片啊、小花这些素材。好，我先把这个放到一边。第二呢，你需要一本厚厚的书。我这里用的是我们这儿发的一本这个黄页，就是每家都有的。我想大家家里应该都有这样的书吧，字典啊、辞海啊这种比较厚的书。当然你的书不够厚，你上面还可以再摞很多本书。我的这本书呢，它是这种回收纸的，其实是很轻的，所以我就在这上面再录很多本书，把这本书压得紧一点。第三，你需要的是这种纸巾，你可以不用我这种，我这个是这个厨房纸。厨房纸呢，它特点就是很大一张，很大一张，然后吸水性非常非常的强。你也可以用就是普通的卫生纸什么的都可以。那么现在我们就来说怎么做干花。首先呢，你把你的这个采到的花，如果很脏的话，你还是把它擦一下，就稍微清理一下，但是不要上面带水就好。然后如果你是制作手账上用的干花，尽量把它弄到小一点。像这种，这是我最喜欢的一种素材，就是这种小雏菊这种样子的。其实就野花外面非常常见的这种贴在本子上，我觉得是最好看的，也是最容易制作的一种压花。再呢，就是各种小叶子也是可以的。那么你注意把这个茎留得干净一些，如果它这些地方都生长出来了叶子，把下面几片就是摘掉，留上面一点的，这样会比较好看一点。这个也就是看你个人的喜好了。然后就是这种你的小素材先在旁边准备好，然后拿来你的这个要压花的书，咱们就因为一次是可以制作很多的，所以你不妨就是多准备一些素材，一次多采一点花。那我现在翻开一页。好，书翻开了之后呢，我就用我的这个厨房纸，我的这个纸正好跟它一页的这个大小是比较合的，正好大出一点，我就撕2张我的厨房纸下来，看到了吗？就是这样，把它吻合的放到这一页上。为什么要用这个纸呢？因为我们做压花就是希望在短时间内尽快的让我们的这个植物素材里面的水分能去掉，所以这个纸非常吸水，就有利于它快速的成型。好，我现在拿着我刚，假设这是鲜花刚采的，然后我需要做的事情是把这个花瓣都捋平。这个本来你大家知道这个花的形状，它本来这个花瓣就是朝四散开的，所以这种花是非常容易制作的。然后把它面朝下放在这个纸上，看见了吗？面冲下放在这个纸上。然后如果旁边有叶片什么的，你都给它捋平。然后像这种叶片也是，这个是正面，这个你们可能不太看得出来，这个是背面。好，我也把它面朝下放，因为这个已经是压好的，大家看到压的就很平整，做出来是这个样子的话，贴在本子上就非常好看，也有利于你翻页之后写字，免得它就是鼓起来那样，你就不太容易写字嘛。好，也把这个叶片都捋平放在纸上，然后像这个就是不太成功的一个压花，这个是我在家里院子里摘的那种类似水仙一样的花，它这个花比较立体，它不是一个扁平的形状，所以我很难做到把所有的花瓣都铺平，这样朝下放着，所以想必压的时候呢，它还是有点鼓起来的，所以这样压下去你就看不见花心，它其实这个中间是很乱的压平的一个效果，但是也无所谓，其实贴在本子上也能看。好，这种也朝下放着，那么你尽量放的时候呢，沿着这个书的边上放，中间就不要放太多，我们尽量往这个四周放，因为这些地方更通风一些，放中间呢，可能就稍微效果差一点。好，假设我们这个边上都放好了，这一页放好了，那我们就把它这样压在书里，这不就压平了，对吧？好，我们肯定还有更多的素材，那我们再往后翻一页，打开，重复一样的步骤，撕这个卫生纸。放在这儿，然后花叶全部面朝下放在这个上面，然后压上，再往后再翻，就相当于这整整一本书。我之前制作的时候可能做了有那么六七页吧，所以做出来的素材是蛮多的，一次可以用很久。然后
好，你这一本都你的素材都压进去了之后，你就把它放到一个通风的地方。尤其是生活在比较潮湿的地方的话，你一定要把它放在一个通风的地方，因为咱们力求就是植物里面的水分能赶快出来，吸到那个卫生纸里面，那么我们的植物就会变成压，就是干花嘛，所以一定把它放在通风的地方，然后上面重重的压上一些重物，尽量压得均匀，你不要说你就压一个什么书阵就压在这儿，那上面这些怎么办呢？都没压到，所以尽量把它压均匀，最好的就是放一些书。大家，我想大家肯定各种各样的书都有，那么你可以摞很高，就把它压在最下面，然后这样给它大概2周这样子。我生活的城市是比较干燥的城市，我2周之后看效果是 OK，那大家就可以视自己的情况定了。你可以先做一批试试，你大概就能摸到这个感觉了。你先做一批2周，大概2周这个时候你打开看一看，看它压干了没有。如果已经很好了，那就可以拿出来用了。如果还有一点软，就是没有到那么干的状态，你可以再把它留在书里，过几天再看看。也不要太频繁的打开去看它，不要着急。所以其实做这个压花是特别特别容易的一件事情，做出来的素材特别美，放在手账上特别好看。然后呢，又是相当于是你自己动手去做的，也不需要花一分钱，主要的功劳都是时间去做的。你就把它放在书里，时间做他自己要做的事情，那过2周你的素材就做好了，是非常棒的一个体验。所以呢，大家期待这么久的一个教程，就是这么简单的一回事儿。那我很期待过一段时间之后看到大家在微博上的分享。你做好了你的素材之后，欢迎你艾特我，圈我，给我看看你做的是什么样的压花。我想来自不同地区、不同地方的人做出来的这个素材也会很不一样吧。会有自己特色的一些小花、小叶什么的。那非常期待大家的压花素材。OK，那今天我们就先说到这儿，拜拜。